好，这边切啊。好，来周三。如果说吃不完，可以2个人分着吃，1人1半啊，这样也不怕浪费。第二个是红色的。像我们家的菜品也是比较多的，比较丰富的，所以我喜欢饼大一点。我每张饼都会刷油啊。其实不刷油做出来的饼也很大。对，红色的是火龙果做的，给你们点赞啊！基本上哈，经常看直播的啊都能猜到。好，咱们这个饼，不管你是摆摊还是开店，都能做的哈。我最开始就是一个人摆摊做啊。像咱们小推车、3轮车怎么改装设计，菜品怎么去加热，到时候我都会手把手教大家啊。我们怎么做的就怎么教你们。而且像我最开始就是一个人摆摊做啊，摆摊摆了有4年多，开店的话也快有3年了。这个是中辣，好。线上学的话，就是在手机上学，在家里学，都吃好，人就不用过来了啊，都能学会。我们教的徒弟最大年纪的是69的，最小的是14岁啊。像我们最远的是从新疆、内蒙古、西藏过来的啊。如果说不方便过来，就在手机上学啊。我聋哑人都教了有4、5个，都能学会的啊。好，想找到我的哥姐，对绝密手艺感兴趣的朋友，可以点一下我的头像，头像点一点，然后把你们这个留给我，下播以后我去加你们，给你们点头像，点我的头像，把你们自己的这个哈留给我，下播以后我去加一下咱们，给咱们详细的发个资料看一下啊。来，白色好都不受欢迎了，没人吃。好，绿色和红色卖的特别的好。来，素菜是自带就有的啊，好多哥姐都在说咱们这个饼是怎么卖的。咱们家卷饼是4米起步，上不服你哈，喜欢吃啥就加啥啊。这个是纯素的，这种就是4米的，然后其他就是喜欢吃啥就加啥啊，加一样就算一样价格。比如说这个是手撕烤鸭的，在我们这儿就是8米，8块一个啊。好，不要辣椒，葱花现在都吃。好，这个切吗？要不要海鲜酱什么的？好，周三。没点关注的家人们可以点个小关小注哈，有条件的哥姐可以给小林做个任务，2个灯牌，这个还切吗，美女？好，第3个不切了啊。好，然后饭量大的也可以加2个肉，或者是2个肉1个蛋都行的啊。好，第3个慢走趁热吃，多少都能做啊。像我最高记录一个饼是78.8块的啊，老大了，一个饼啊78.8块。嗨，嚯！来，压出来就是熟的，就是热的，能看到冒气儿吗？冒热气儿啊！这个饼其实很烫的，能看到冒热气儿吧？菜品啊，饼皮都在冒热气儿的啊，都是热热乎乎的啊。冬天天冷了，一定要给咱们顾客做的热热乎乎的。我们好多哥姐都在问啊，我们那里冬天很冷啊，我是东北的，我是山东的，我们那边北方冬天很冷，能不能做？天冷一样能做的啊，天冷咱们要给顾客做的热热乎乎。摆摊的话有4、5种菜品加热方法。好的，要不要海鲜酱、番茄酱什么的？可以，海鲜酱。好的，番茄酱不吃了哈。要切吗？好。好。来，出餐像素鸡柳解密哈，酥酥脆脆的，放里面挺香的。没点关注的家人们可以点个小关小注，不客气，慢走姐姐吃着吃。啊，美女是绿色的。好，好，也可以帮小林对着屏幕点点戳戳小赞赞啊，帮小林冲冲人气啊！感谢哥哥姐姐支持与陪伴啊！我每天下午5点都会准点直播啊。来，绿色的上面都带着菜叶子啊，特别的有食欲。这个是谁的？美女的，美女加啥？好，看一下加什么美女。好。7块是吧？对。美女是加秘制里脊的，好，对，是的，7块。
来，像